欢迎收听《凡人修仙传》第428回。殿内所有的人都打起精神，关注着戚夫人，想听她下面如何作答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前面观战的一些弟子发现，那两名元婴期法师相貌非常古怪，似乎还直接吸食战死之人的生魂，而且无论法师还是修士皆不放过，故而武宗主有些怀疑那两个人并非人类，而是什么异类所化。但是这二人身上并没有明显的妖鬼之气出现，那些弟子也无法做出准确的判断。但说起来，这次法事中突然多了这么几头厉害异常的蛮荒巨兽，应该也和这些陌生法事有关吧。因此我们怀疑这木兰人可能勾结其他势力，所以才能大举进犯我们天南的。异类，夫人指的是可以化形的妖兽？一听戚夫人此言，殿中之人全都大吃一惊，惊骇之余，令狐老祖沉声问道：应该是吧，不过即使不是妖兽，也是修炼一些妖鬼之道的邪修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情愿碰上的还是妖兽，否则就更麻烦了呀。武鹏脸色阴沉地说道。这个消息武宗主是什么时候得到的呀？一直沉默不语的韩立神色一动，缓缓问道。这个消息啊，是随着上次的战报一起传过来的。韩道友此问是何用意啊？武鹏愣了一下，捻了捻长须，有点奇怪地问道。没什么，我只是觉得不管那些陌生法师是人是妖，但是既然敢肆无忌惮的如此早的就出手了，也不怕我们识破他们的身份，看来木兰人不会像以前那样打持久战了，多半会雷霆一击，寻找我们修士主力，一举定胜负。难道这木兰草原出了什么大的变故吗？韩立托下巴，若有所思地说道。一听韩立这分析的言语，武鹏和戚夫人脸色大变，震惊地互相看了一眼。其他修士啊，也同样心中一沉。韩立所说的意思，他们这些老怪物自然都明白的。以前木兰人的多次入侵，打的都是持久战，基本上每次大战短则持续一年多，多则要绵延十来年。无论九国修士还是木兰法师，双方都极力避免一次性主力决战的出现，因为如果这样做的话，不是一方彻底被灭掉，就是双方两败俱伤，而基本上还是后者居多。天南修士和木兰法师都无法承受如此沉重的元气大损，特别是木兰人是由众多部落组成的，天南修士也是大大小小宗门联手，双方都无法做到齐心的。但现在看木兰人如此气势汹汹的来势，的确大异于以往的入侵，再加上那些蛮荒巨兽和诡异法事的出现，怎么看怎么都是木兰人那面起了什么变故似的。韩兄说的有道理啊，看来木兰人的确有些不对劲儿，不能马虎大意了，必须天南所有宗门都动员起来，马上就要派上第二批援军过来，否则万一被木兰人各个击破，那就糟糕了。希望几位同道回去之后
向各个宗门说明此事，必须抓紧行动。单凭我们一盟之力是支撑不了多久的。半晌之后，武鹏苦笑一声，沉重地说道：虽然韩道友所说大有可能，但毕竟还是猜测之言，所以除了元婴期同道之外呢，诸位还是将今日商议之事暂时保密，以免引起不必要的混乱。不过若是木兰人真决心要和我们大战一场的话，对方最高级别的禅师肯定也会出动的。这些元婴后期的法事不是我们这些人能够应付的，我会通知闭门的魏无涯长老，看看能不能让三大修士聚齐，好应对此事。齐夫人思量过后也开口建议道：齐夫人所说有理，事不宜迟，我等回去之后就马上给门内传信吧。其他修士也知道事关重大呀，也没有意见的纷纷表示同意。接下来众人又议论了一些相关的细节，并决定呢先派出一批援兵，拖延一下木兰人的推进速度，好给天南各大势力准备人手的时间。然后众人这才结束了此次殿议，匆匆地开始离去。韩立和吕修士、火龙童子并肩而走，但是刚走出殿堂大门的时候，忽然神色一动，眉头皱了一皱。怎么，师弟有事啊？吕修士扭头看见韩立这般神情，不由得有些惊讶地问道。没什么，有位故人想见见我，恐怕要去应付一下了。师兄和蓝兄先走吧，小弟去去就回。韩立双眉一挑，但马上若无其事地说道：好，韩师弟请自便，我先回去给天道盟的同道说一下此次商议之事，再将消息呢传回给师兄，看看咱们天道盟各派到底如何处理此事。吕长老点了点头，笑了笑回答。火龙童子却嘴角翘了一下，脸上露出了笑嘻嘻的模样。韩立见此拱了拱手，就向另一方向缓步走去。吕长老出了大殿门口之后，走了没几步，就向韩立消失的方向望了一眼。怎么，吕兄有些担心？旁边的火龙童子看到此幕，似笑非笑地问道。担心？呵呵，我有什么可担心的呀？吕长老心里一动，但脸上不动声色。在下不用说，吕兄自己也应该猜得到，这位韩道友以前可是出身啊黄风谷的，而令狐老怪物似乎和贵师兄一样，都是寿元将近之人。现在呀，黄风谷除了令狐老怪物之外，就没有第二位元婴修士，恐怕令狐老怪物早就心急如焚了吧。毕竟若是小宗派也就无所谓了啊，但是像黄风谷这么样的大门派，若是没有了元婴修士坐镇，不但会一蹶不振，就是出现灭门之祸也是大有可能的。而刚才分明有人传音给韩道友，若不是令狐老怪物，呵呵呵，那才是怪事儿呢。火龙童子一撇嘴说道：蓝兄如何知道韩师弟昔日出身的？在下好像从来没有和道友说过此事吧。吕长老没有直接回答，反而沉吟了一下，反问道：嗨，这还要吕兄相告？贵宗内突然出现了一位如此年轻的新晋长老，我们古剑门自然要调查一番了。哎呀，再说了，又不是什么隐秘之事，一查就知道了。这童子也没有隐瞒的意思，直接坦然相告。吕长老听到火龙童子如此一说，还倒真不好再说什么，
思量了一下，还是摇摇头。韩师弟去见往日的旧人不是什么奇怪之事，他当初若想回黄风谷，自然早就回去了，何必再等到今天呢？这话吧，他是这么说，哎，没错。但是你想啊，那令狐老怪物可是老奸巨猾，既然肯邀请韩道友去，自然有几分想把韩师弟再拉回去的想法吧？啊，你想一想。吕长老默然了，半晌之后，脸上终于露出了一丝担忧之色，而且还长叹了一声：“哎，好了，不提了，一切啊，随缘吧。若是韩师弟真要回黄风谷呢，我和师兄还真能绑住他，不让他回去吗？”畅听网，有时候聆听也是一种力量。你的畅听别样精彩，www.听85.com。偏僻的小街上，韩立不停地向左右打量着什么。忽然，他神行一顿，目光落在一处两层阁楼上。这个阁楼啊，不算太高，只有六七丈左右。在门前呢，有个小幌子，上面写着一个巨大的茶字，这里呢是一座茶楼。而在楼外正站着两名筑基期的黄衣男修士，望向韩立。韩立微微一笑，就走了过去。见过韩前辈，师祖正在里面恭候前辈呢。两个人一见韩立过来，立刻恭敬的束手行礼。好，知道了。韩立点点头，不动声色地走了进去。这整间阁楼静悄悄的，似乎空无一人。韩立略微犹豫了一下，就上了二楼。结果一露头，就看到二层除了一个人之外，同样是冷清至极。唯一端坐的人，当然就是身着黄袍、脸色焦黄，正是在大殿中才刚刚分手的令狐老祖。此刻他坐在二层正中间的一张八仙桌边上，端着一杯清茶。韩立目光闪动了几下，没有迟疑，走了上去，几步到了令狐老祖对面，默不作声地稳稳坐下，身前同样有一个早就准备好了的青色茶杯。令狐老祖没有说什么，而是单手一招，桌上放着的一个沏好的茶壶轻飘飘地浮起，壶嘴一滴，给韩立身前的茶杯稳稳倒上了半杯，然后茶壶又自行飘落桌上。这间茶馆自制的灵茶倒也不错，不妨先品尝一下吧。令狐老祖微眯着双目看了韩立一眼之后，缓缓说道。韩立一笑，没有反对的将眼前的茶杯拿起，稍微望了一眼那碧绿清澈的茶水。果然不错，比一般灵茶的确高上一筹啊。韩立品了一口之后，神色如常地说道，看来韩道友也是喜欢品茶之人呐。老夫约道友到此处聚会，倒是来对地方了啊！令狐老祖将茶杯轻轻放下，悠悠地说道：“阁下约韩某来此，不是只为让在下品尝此处的灵茶吧？我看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”韩立没有多绕圈子的意思，平静地说道。这位令狐老祖啊，显然早就认出他了，而他呢，也隐隐约约猜到了对方为什么约他。既然道友如此性急，那么在下也不兜圈子了，不知道韩道友
愿不愿意重新回到黄风谷担任长老一职啊？令狐老祖不慌不忙地说着，仿佛他嘴里说的把是一件微不足道、毫不起眼、不值一提的小事一样。回黄风谷，韩立脸上丝毫异色不露，只是低头看着手里边的茶杯，面无表情，没有说什么。这当年的事情无论对错，老夫都不想多说什么了，只是想告诉韩道友，在下寿元没有多久了，顶多再过20年，老夫就要作画了。只要阁下肯回去，这黄风谷其实就是道友的。道友不会因为当年的一点小事就一直怀恨至今吧？令狐老祖这眼中金光一闪，缓缓说道：“过去的事，韩某早就不在意了。我若处在道友的位子上，说不定也会如此做的。但是如今呢，韩某已经加入了洛云宗，并没有改头跪骨的意思。令狐道友还是另找其他修士吧。”韩立抬起头盯着令狐老祖，摇头说道：“老夫自然知道你如今就在洛云宗，但是洛云宗如今还有2位长老在，你在那里岂不是处处受制，哪有独掌大权来得痛快呀？我想道友弄错了一件事情吧，在下可并不是为了弄权才加入什么宗门的，韩某只是想找一处合适的修炼之所罢了，对执掌什么宗门大权并没有兴趣。”韩立抿了抿嘴唇，嘴角泛起若有若无的讥讽之色。令狐老祖听到这里，眉头皱了一皱，但是随后就恢复正常。韩道友想必还不明白，掌握一派大权对修炼上的注意到底有多大啊！不但珍惜灵药材料不用你费心的去找，你在修仙界的地位也会因此截然不同的。况且就算你真的一点兴趣没有，但你就不念一点昔日的师门之情？要知道在黄风谷中还有众多你以前的同门呢，若是没有元婴期修士坐镇的话，风谷很可能会一夜之间就被其他宗门联手灭掉，他们的下场可想而知啊。这令狐老祖开始动之以情啊，灵药材料我在洛云宗做长老同样不缺这些东西，至于修仙界的地位这些虚名，在下更不会在意了。至于宗派的起落，原本就是很正常的事情，就是那些传承久远的门派，还不是大部分断绝了传承就此消失了吗？至于你说的昔日的同门，各有各的造化，在下更不会过问的。韩立淡淡一笑，没有一丝被说动的意思。令狐老祖听完韩立这番话，眉头皱了起来，一时还真不知道再说些什么。韩道友说的这些话，老夫怎能不知道？但是我和道友不一样，老夫在黄风谷已经待了1000来年，对其的感情远非常人可比，自然不希望这边一作画，那边黄风谷就断了传承。看来道友对名利之类的东西的确不动心呢、啊。
不过，道友若是肯答应继承黄风谷长老职位的话，老夫愿意在作画后将自身的一些家当相赠，这里面可不乏老夫多年收藏的重宝啊，对道友以后的修炼可是大有用处啊。令狐老祖突然说出了让韩立大感意外的话，听了这话，韩立的心里头咯噔一下子，这个时候说句老实话，他还真的有些犹豫了。欲知后事如何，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《凡人修仙传》第429回。